我今天的报告题目是性工作与性主义2.0，然后我就发现好像还得听得到吗？后面都听不到了，还得先从那个有点像回到那个卡卡的那个国家女性主义说起。那因为我其实然后真的也就是王平说的一个读书报告，我大概就最近前一阵子读了一些东西，让我比较理解怎么去想国家女性主义的国家，尤其是因为去年来了一位很有代表性的女性国际女性主义者，然后她其实就有点没有办法被叫做国家女性主义。可是其实我想要说的一个重点就是，这个国家国际女性主义者其实是一个国家的国际女性主义者，她的国家的性质不是一个简单的认同，也不是一个简单的爱国，可是是有一个历史面向的。那就是这个东西我终于好像借别人的研究可以讲得比较清楚，我试试看。有一位常驻新加坡的社会学者，他提供了很有用的一个说法，关于国家有三个面向，一个是历史的纵向，他说国家分两种，一种是13到18世纪间得以长时间汇聚各种条件跟势力发展出来的，他称之为第一阶的现代民族国家，例如西班牙、法国、英国、美国。那这些国家其中又以语言经过长时间的标准化，有这么一个过程，制作出一个标准化的国语，然后呢这个语言就变成重要的粘着剂。那另外有一个很更有名的学者，可是我觉得他的东西其实不是那么有用。他其实强调了16、17世纪新兴出版科技跟媒体扮演了融合制造想象社群的重要，就是语言的重要性。那这位新加坡的学者第二点，他说一阶的现代民族国家和殖民地的拓展与开发其实不可二分。前者的经济，也就是一阶现代民族国家的经济与社会发展，现代民族国家这个形式本身与殖民主义奴隶制度其实是共构的。那第三点就是这个共构，也就是一阶现代民族国家的某一种模范性吧，或标准性，跟殖民经济的不可分割。意味着一阶国家从一开始与其说内部条件汇聚而成为国家，还必须要说有不可轻忽的外部国际秩序来决定国家。也就是说他觉得过去的一些研究往往比较看重那个内部汇聚，然后那个内部凝聚的重要性，而不看到其实决定这个内部汇聚有很大一部分的势力来自于一个早已形成的一个国际秩序，以及这个秩序中国家的重要性与否，你知道，就是等级排列已经出来了，那个模范性跟等级排列，以及这个等级排列的某一种强势与否。那比如说是否成为国家呀，国际排行啊，和谁可以自由买卖奴隶啊，或者不跟谁自由买卖奴隶啊，如何相互制约绑约啊等等，这些东西都其实是由那个国际秩序来决定的。所以很重要的国家从一开始就意味着某一种国际秩序，国家的排行也就是后来从来就是国际秩序的重要面向。二阶国家，他说是在这样子的一种国际环境和环节相对来讲短时间压缩逼着长出来的，就是是被一个已经成型的国际环节逼着，而且投入各种的想象，要能够把自己拉拔成可以进入这样子的已经有接续的状态。当然也是自我革命打造出来的，所以也就是说尽量挪用这个里头必须要有的一些一些条件跟状况。那他举了一些例子，他说例如中国跟日本以及20世纪中叶，我觉得他就是早期在新加坡大概看到的纷纷脱离殖民地的
像是印度啊、印尼啊、新加坡、马来西亚等所谓的后发，它称之为二阶国家。这个部分呢、哦，它这样子的看一阶、二阶国家，其实我觉得帮忙解释了，像是美国何以看似没有国家女性主义，它其实是没有我们所谓的一种国家女性主义，就是女性主义有组织的进入政府各个部门，然后得以参与政府的运作，却早已经有了一种，可是美国却早已经从七八零年代，其实更早就已经有国际的女性主义，在冷战期间，虽然不是以女性主义之名。那部分的二阶国家因为国际序列环境使然，国家女性主义就成为打造像样的现代国家重要的所谓外部内部相互得以沟通与作用的重要环节，也就是说女性主义变成是打造国家的一个 与国际发生关联的一个重要的语言跟方式跟团体。去年访台的麦金农以及终于讲到他了，对，就是没有他启动了我很要想很久的事情。可是其实也之前也一直也在想，去年访台的麦金农以及他那一代，我最近也越来越清楚，他那一代在七八零年代美国女性主义者对于国家父权其实曾经修辞上也依然是批判的，可是从八零年代后期，当他走向国际，主张介入各国修法与诉讼，作为一种国际女性主义的主要的战略跟方法，这个做法深深作用于既定的现代国家不对等的国际序列环境，夹着美国在国际间的强势以及英语作为国际语言的所谓便利。那这样子的一种国际女性主义，其实隐藏的是一种美国在美国内部，其实很多女性主义者都在提醒我们，他们在美国其实失败了，他这一支女性主义早已失败了，为什么在别的地方竟然可以这么的成功？那他夹着他隐藏了这样子一种在美国内部国内失败的国家女性主义的视野与企图，所以就是没有做成国家女性主义，可是拿着这个视野跟企图到了国际上，国内的失败也更加催化行走国际拉拢加盟国家的那种动力。当然他在我们这边演讲的那种气势，我觉得也看得到这样子的一种反作用力。那其实2009年麦金农早就访问了印度，去年来台湾，他在印度的时候不其然遇到当地性工作团体很像当年台北工娼运动苍蝇随行的对待，他每到一个地方他们就到哪里，然后这些团体就不断地提醒他，公开的大声地提醒他，他其实不了解性工作，他不了解的性工作是什么，他更不了解的印度的性与印度的性的工作，因此他不应该断然主张罪犯化性的买方与性的中介，间接跟直接强化非家庭婚姻的性的不法跟污名。我觉得女性主义跟性工作常理上的被当成反义词，其实有一部分是像麦金农这样子的国际间去历史化的说法给拦截了。麦金农的讲法狭隘化、空洞化也扁平化，在地性与工作以及非工作性的非工作非争执的性的各种可能的历史。那我最后就是要报告一下，其实有一个很对于麦金农这样子的一种路数，这样子的一种走法律路线的女性主义、国际女性主义，其实国际国家女性主义的一种重大的挑战，就也是一个是来自印度，现在转到伦敦的一位学者叫科提瓦然。科提瓦然是以法律民族制的方法长时间研究印度南北不同形态的性工作以及性工作团体，他提出了两个重点，一个是二阶国家，像印度这样的二阶国家，尤其像是印度南部，还有像中国这样子的有社会主义政权和话语的国家曾经有过，才可能在20世纪的后半自己长出来与欧美样貌和
话语都不同的性工作运动团体，我觉得其实台湾也有，可是他科技瓦然比较不了解，就是说他主要看到的就是印度跟中国。那他说的是印度的加尔各答和南方的几个城镇，然后中国的紫藤那个团体。科提瓦然认为印度和中国的性工作团体的集体性质和强悍的劳动权益意识有一部分来自这些地方的社会主义历史残留，即便这些国家现在可能他们的政府地方政府或者国家都丢弃了这些东西。第二点，他科提瓦然认为在印度家族或是大家庭的形态，婚姻的强迫依然强迫性质，是既是性工作的共构，也是性工作强大污名的部分来源。科提瓦然以为在印度这样的二阶国家历史社会处境中，性工作和婚姻家庭的连带共构其实是不可以忘记的，同时也不能以法律切割锁定制裁惩罚性工作，而不同时对付一种变异被迫也是自身向往变异成小家庭，家庭婚现代模范家庭婚姻那样子的状态所造成的重大的一种压迫啊、牵制啊、伤害啊、暴力，被这样的一种现代化过程中的认同与反认同同时都卡住的家庭跟社群，很可能首先会抛出去妖魔化的，包括印度某些地区历史传承的那些烙印种姓制度的性工作者，这些包括了女性的性工作者，还有第三性的性工作者，这样子的历史形态的公共的性，不能够以简单化约的男性压迫女性的女性作为受害主体来看待她的复杂的多层次的权力关系。这些地方性作为个人家庭婚姻或国家边境管控最方便的一种托词和出气筒，在过程里头被锁定的那种伤亡跟阵亡其实是很多很多的。那最后我觉得大概读把这两个放在一起阅读，可能让我们可以开始想象现代民族国家其实可能有很多的前身。科提瓦然因为是学法律的，所以他想要修正法的不去看历史的经济和政治环节，甚至于当下存在于现实生活中的历史的因子，如何介入与界定，其实不断地跟所谓法的范畴互动。因此科提瓦然着重在提出性工作者经济的一种主体能动，他比较没有那么的去看性的主体能动，我觉得其实这个部分也应该看的。那他另外也特别提到在这样子的第二阶序列国家的脉络，国际女性主义的修法跟诉讼策略其实最好少插手少介入，法律不是最好的途径，因为最先伤亡的会是最底层的人们跟团体，所以法律应该收手，然后从事法律研究的女性主义者应该有点像看到这一块。所以呢我觉得它有一点像是让我们提醒了我们现代民族国家法律的法律范畴的很多的前身，这些前世的资源足以也许滋养我们今生的一些困境，可以非常不同于国际女性主义想象的性。那我很久以前其实是在做淫妇的，就是淫妇女性主义，我就想到了也许可以提出的或许是一种超客性受害跟性自主的一种持续发酵，那只是一种而已。